因为几次都没有力了，会不会有压力呢？如果说这样子连续行房，倒不会。但是如果说你的行房再是，我这个行房是要做生小孩的，的确会造成，会变成很有压力。我们看下一张，好，那披进是为什么常被忽略？因为它没有症状，所以如果说你担心的话，那就很简单，那就是太太大妇产科医师做个子宫颈的采样就可以知道。下一张，那姿势重不重要哈？只要你可以正确的把精液射到太太的阴道或子宫颈口就可以。当然，如果太太是后倾子宫，子宫后倾，那你就建议从先生从后面进去后进滑、嗯。下一张是，对，所以后倾的话是建议从后进滑。那当然，如果说你正面的行房可不可以，也是可以的哈。下一张、嗯，那什么时候做？当然，我们在第一段开宗明义就是说，一定要在太太趴着行房才比较有。它的效率跟效果了哈，是。那你如果说在月经前后，那是没有意义的。前七天后七天是比较没有意义的。对对对对对，下一张。那如果说太太有阴道痉挛症，那比较严重，那阴道痉挛症有分等级，比较严重的是要麻醉下去做人工注意啊。当然，你说可不可以麻醉下去做行房哈？大概不建议了，因为麻醉下这个成本太高。下一张。那会不会说做太多次？不会。你只要在排卵日附近密集安打哈，一次、两次、三次、五次、六次、七次，随便你。你只要把精液集中在太太排卵日那时候去循环最就好了。嗯嗯嗯。下一张，那丈夫有没有办法说，有没有可能遇到说没有办法做，炒饭或者是循环或做爱都可以的哈？当然有可能哈，比如说丈夫他可能是脊椎神经受伤、车祸、糖尿病没有办法勃起，或者是都没有，但是。单纯就是心理上，最近掏喽不掏喽，用西掏喽，心理障碍，那这个就只好借助于精神科医师或威尔刚了哈、嗯。下一张，那少数的病人是可以用电把这个精液电出来，像我们医院遇到几个案例就是用电的，比如说糖尿病或者是脊椎受伤，那可以电，因为它只是单纯射精神经没有办法放电，哦、那就我们就直接用一根那个电击棒放到肛门，然后切电流。那精子就，它不会像正常射精这样子一次这样子波动这样射，它就是好像自来水这样流出来这样。那患者会有这种被电到的感觉吗？哦，那个要全身麻醉。哦，要全身麻醉。这个要麻醉可以在场，不然的话电下去还得了？这什么人？跳起来，下一张。那如果说像糖尿病，我们医院遇到好几个糖尿病没办法勃起的，那只好借助于试管婴儿或人工助孕的。所以。你看起来，大家以为稀松平常的电灯关起来就可以行房的，很多夫妻真的没办法行房，不管是丈夫的或太太的。那问题，病人常常会问一个，就是说，蔡医师，我在行房时候看 A 片，会不会增加受孕的机会？不要觉得好笑，看 A 片真的是有医学研究。哦。有医学研究发现，就是说，他要做人工受精或试管婴儿，那如果说这个男生他去看 A 片。或者是说翻一些 Playboy 或者 Penthouse， 然后看一些很煽情的刊物或照片，那它的取精的品质比较好，也就是说它挤出来的那个精液的量跟活动会比较好。是。所以如果从这个角度来回推，就是说，如果说夫妻亲吻看那一片来自信，会不会增加受孕机会？如果我用这一份人工受精去取精的这个品质来回推，回答这个病人问题的话，应该是有帮忙。是。所以如果说。总之啊哈，在太太排卵日附近，那你密集的把丈夫，前提是丈夫的精液的品质是正常哦。你如果每 CC 500万，那就你不用再试着行房，你就直接到医院来做人工受精。前提是对先生这边把先生的正常的精液射到太太的。阴道让他去游就对了哈、对。好，那穿插请教一下蔡医师一个问题哦，因为刚刚提到说，利用一些这个 A 片或者其他的方式来助兴哦，那这个可能会对这个怀孕成功有帮助。那想请教一下蔡医师，就是说如果在这个行房的过程当中哦，有比较高潮的话，是不是也会有帮助？这个病人也常问的一个问题就是说，我如果让太太在高潮的时候，我射精是不是容易比较容易生男生哈？颜色上来讲，女生的高潮跟排卵是没有关系的。就是说，刚才我们来看第一段 VCR， 就是说，它排卵的那个机制是来自于脑下垂体，那个黄体生成素
在排卵日当天，它会有一个脉冲冲上去，然后卵子就排出去。是。那时候在卵巢里面会有一些前列腺素的作用，而使得滤泡破裂，的卵子排出去。那所以女生的高不高潮跟她的排卵是无关。嗯哼。对。那先生当然大概没有办法算准到，就是说刚刚好啊，太太，晚上12:40刚好排卵，然后他刚好那一刹那射精。不必那么准确了哈，所以，两基啊得赛。我们说过，就是说，那你如果说那么担心，你就一，你找妇产科医师帮你抓排卵日，那了不起，你请，比如找蔡医师来帮我打个破卵针，那打完之后36小时会排卵，这个就时间可以算很准。比如说他比如说滤泡1.8，有的病人就说。嗯，我礼拜六晚上可以，因为有些丈夫他可能是军人嘛，哈，那丈夫礼拜六才有回来。他说，我碰过太太在云林，住云林，在上班当老师，那先生在台北上班，他们只有礼拜六、礼拜天，所以这个时间是要真的要算一下的。他们只有周末才能够巡访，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必须要用一些药物让病人刚好太太是在礼拜六排卵。哦，那有没有办法？可以啊，不用这个，对我们来讲是小 case 啊。他用一句英文的谚语叫做 "a piece of cake"， 就是说，是那礼拜六巡访什么时候打破卵针？就是礼拜五的早上，大概在9点打破卵针，那就礼拜六晚上9点到12点会排卵。那这个是可以妇产高干的妇产科医师可以帮你设计到分秒不差的了哈、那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说，如果你不是要用药物去很精准算排卵日，那你就干脆提早巡访，让精虫去你太太肚子里面 stand by 去待命嘛。哦，对，一些精兵在那边等，那卵子好像一吹公子在那边在门口上等，那公子一跑出来就遇到了。嗯，就这也是一个办法，就是未雨绸缪型啊，不然就是找妇产科。对对对对对对对。是，好，这个是非常有趣的一个话题哦。好，那么有关于这一方面的这个问题哦，到底要怎么样行房才容易怀孕，还有哪些问题要注意的呢？前提就是说，这个行房必须要让刚才提到第二影片，就是说精子它要顺着子宫颈口，然后跑到子宫，跑到输卵管，那这样的一个机制，在这个机制如果没办法做到，比方说太太输卵管阻塞，那你就不用行房了，你只好做人工受精。对，那好了，今天看起来蔡医师好像讲得很神，就是说哦，我知道算了，排卵日我行房，然后就可以收孕，然后就有一个孩子，那很多病人就是常常。比如说我们教他怎么行房，那上课来拿了3张其实填表，蔡医师，你看呢、哦？我都照你的办法，我在排卵日行房啊，为什么上课都没有？我说，你这样子算排卵日，每个月的收孕几率多少，你知道吗？病人就说不是100%吗？我说，硕士管婴儿都没有100%，9%，一般来讲是8%到12%左右，那9%，病人第一个感觉是说，怎么会这么低？怎么那么低？我说当然，本来就人类本来受孕的效率本来就很低呀、啊。是。那换句话说，有你即使算准时间去行房，就只有91%的失败率。所以你不要那么严谨，就是说啊，算了，排卵日一次稳中奖的，没那么如意算盘。那昨天我遇到一个病人，就是说，我生老大的时候，我算了时间行房一次就中奖，生了一个女生，那我要再生一个男生，怎么算了一年下来都没有怀孕？我说你老大几岁了？5岁。我说你5年前，那理论上大家算那个老大的时候是6年前嘛，因为他怀孕时，你6年前的卵巢跟你现在不能比啊。所以这个可能会差异在卵巢的功能啊。对对对对对。那你也许第一次很幸运，你第二次不见得那么幸运啊，因为每个月的受孕几率是9%啊。那你也许你上一次第一次你老大生了老大的时候碰到那幸运的9%，那之后你每一次每个月都碰到那不幸运的91%啊。所以自算自然通法，今天讲的好像蔡医师讲好像头头是道，回去就是按表操作就要循环。你如果循环没有好消息的时候，千万不要来骂我。先讲好，成功几率只有9%。对，是，所以成功率是9%。而且前提是，太太输卵管至少一边是通。第二个，然后太太的排卵是有规律。对，那先生的建议是要每期超过2000万，活动率50%以上，心跳要超过40%以上，而且没有精神抗体，这些是基本要求。这样的话才有9%。如果说你今天你先生不到1000万，不到500万，你还在行房。
你做死了你都没有机会，你还是要乖乖的来做人工受精试管婴儿。对，是，所以前提是先生跟太太都要正常的情况之下，成功率才9%，那失败率是91%，所以听起来这个人类要怀孕成功还真是不简单哦。本来就不简单，我常常开玩笑跟病人说，我们人类的生育的有效率大概只有赢一个动物叫熊猫，其他熊猫，所以熊猫都是因为。不过这是一个疑哦，如果说今天如果说这个种子他们的因为庞大的经济压力，我不晓得，因为我想这个大概在几年之后有人做研究，就是说在2008-2009这一波全球金融风暴之后，嗯哼，这个地区的人口生育会不会下降，至少台湾是受到影响，比方说在去年2008年新生儿的出生率是19万，嗯哼，25年前新生儿出生率是40万，台湾地区每一年，所以这是很明显的一个在下降的情况。另外一方就是大家不想生，另外一方就是竞争压力大、嗯。那这一波金融风暴下去，我认为会减少。是，好，所以这个压力可能也是会造成这个不孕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哦。对对对对，是，好，那么今天我们非常感谢蔡医师来到我们节目当中，跟大家分享这么多的一个尝试哦，谢谢蔡医师，也祝各位赶快做人成功。是，同时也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我们下个礼拜四再会了。怎么先黄容易受孕呢？是姿势重要呢？还是做几次重要，这些都不重要。如果有子宫内膜异位症或阴道发炎，先治疗好，同时在排卵日前后行房最有机会受孕，祝你早日求子成功。